抢先带你来关心今天的新闻焦点。九合一选举执政党大败，行政院长江宜桦今天早上率领内阁总辞，跟全体阁员合拍毕业照，内阁进入看守阶段。国民党遭遇65年来最大惨败，总统马英九将在周三辞去党主席一职，以示负责。今天总统选后第一次跑行程，维安比平常还要大阵仗。香港抗议冲突升温，占中民众今天清晨试图冲进政府总部，跟警方爆发严重冲突，造成多人受伤被捕，警方恐将全面清场。荷兰海牙的欧洲刑警组织总部、国际法律界、医学界等机构齐聚，共同谴责中共活在器官的罪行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